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去吃一下拉面太郎。我们这次去的是六甲车站附近的店，除此之外还有三宫、园町都有他们家的店。第一次来的话，一定尝一尝这个番茄拉面。以前他们这个店还有免费的萝卜咸菜可以随便吃，但是现在已经没有了。那个萝卜咸菜也是特别特别好吃的，现在只可以买回去吃了。他们店的辣白菜可以随便吃，真的是超级好吃，还可以买了带走。我们的面上来啦，是非常浓郁的番茄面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它的这个面是非常细的那种面条，里面还有小番茄。其实我已经安利好多小伙伴来试吃这家店了，他们都说非常好吃，所以也请你们有机会来试试看吧，超级好吃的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他们的煎饺下午2点到晚上7点是免费的，所以一定要在2点到7点的时候来吃比较划算。感谢你们的观看，求弹幕，求硬币，求关注，下个视频见喽，拜拜。